我们都知道，在贾府内有一套等级森严的权力关系，这种固化的权力关系决定了荣国府不可能动摇祖宗的旧例，也就不可能改变现有的生产关系。于是，面对日益加深的经济危机，尽管贾府众人都想改变现状以维持家族繁荣，却难以推出有效的方案。那么，贾府最初的权力来自于哪里呢？《红楼梦》书中介绍过，贾府的祖先曾是开国元勋，立下战功赫赫。后来，贾政的女儿贾元春又才选凤藻宫尚书，加封贤德妃。可以说，贾府的权力来源于祖先的战功，兴盛于元春封妃。书中的荣国府既是武将世家，又是皇亲国戚，身份地位十分显赫。然而真实的历史是，曹雪芹所在的曹家的祖先只是皇家包衣，即满清皇室的包衣奴才。只因为曹雪芹的祖母曾做过康熙皇帝的乳母，一人得道，鸡犬升天，这才受到额外的恩典，赏赐曹家任职江宁织造，掌管江南丝织业长达数十年。真实的曹雪芹家族既非开国元勋，也不是什么皇亲国戚，家族虽然富贵已极，但历史的地位却十分低下。他们在当时社会上的地位有点类似赖大家在荣国府的地位，是典型的富贵奴仆。因此，赖嬷嬷的那一句感慨，你哪里知道奴才两个字怎么写，才是曹家历史地位的最真实的写照。曹雪芹的祖先兢兢业业地侍奉皇族，才换来了曹家的荣华富贵，但他们又时刻如履薄冰，殚精竭虑，生怕一时疏忽，所有财富就瞬间化为乌有。因为作为皇家包衣，他们的权力荣耀全部系于皇帝的一念之间。赖嬷嬷又说，他们家熬了3、4辈子，才熬出赖尚荣这么一个自由人。这一个熬字，写出了曹家充满血泪辛酸的发家史。中国古代自秦朝以来，便化国为家，成为家天下，皇帝自称天子，皇族即是全国家庭的表率，普天之下莫非王土，率土之滨莫非王臣，皇家拥有无上的权力。汉朝以来，董仲舒罢黜百家，独尊儒术，确立了君君臣臣、父父子子的家庭伦理规范。这一规范强化了以家庭为单位的权力关系，形成了一个个牢不可破的家庭的牢笼，普通人终其一生都被牢牢地框定其中。而到了明朝以后，地方政府权力逐渐式微，皇家权力进一步集中，极致满族入关，建立清朝政府，皇帝集权则达到了顶峰，满清贵族成了当时的特权阶级，大部分其他民族的人群沦为实际上的特权的奴隶。而明清两代正是商品经济出现萌芽并蓬勃发展的时期，传统的老农经济受到了极大的冲击，人们的思想观念也随之发生了变化。压在人们思想上的千年桎梏的松动，引发了统治者的深切惶恐。此时的皇帝一方面更加注重收敛权力，清朝皇帝个个勤政异常，绝不使大权旁落；另一方面进一步加强思想上的管控，存天理灭人欲的程朱理学，直接给国人的枷锁之上再加一层镣铐。而在清朝更是实行了极为严苛的言论管控，统治者绝不允许任何反动言论的出现，这在其他朝代是没有过的。清朝的女性还要严格遵循3从4德的教诲，未出阁的小姐们大门不出，二门不迈，汉族妇女更是从小就得裹足，成年后形成了身体畸形，行动受到限制。这一切都在曹雪芹所处的清朝乾隆时期达到了顶峰，一方面物质生活极为丰富，另一方面社会管控无处不在。《红楼梦》书中开篇便说，空空道人听如此说，思忖半晌，将这石头记再检阅一遍，因见上面虽有些指尖责佞、贬恶诛邪之语，亦非伤时骂世之旨，即至君人臣良、父慈子孝，凡伦常所关之处，皆是称功颂德，卷卷无穷，实非别书之可比。也就是说，曹雪芹在开篇之初就特意表明，这本书已然经过自我审查，
书里绝没有批判现实的反动言论，而是一部歌功颂德的、弘扬正能量、符合当时社会价值观念的作品。而书中写到真实的朝代、人事，作者都会隐晦地采用谐音、拆字等我们现代的网友依然在用的手法，如昌明隆盛之邦就是指的乾隆朝。而作者特意的如此大费周章的解释说明，又巧妙地将真实隐去，就是当时极其严苛的言论管控的体现。在这样的社会环境下，曹雪芹如此隐晦地写出了《红楼梦》这部书，并小心地将真实隐去，用假语存焉，向我们展示了一幅细致入微的家族兴衰的历史图景。而深究荣国府衰败的原因，曹雪芹曾借秦可卿之口给出过一个说法。秦可卿临死前托梦王熙凤，告知他家族即将衰败的事实，而王熙凤反问有什么方法可以永保繁荣。秦可卿笑着说道，常言月满则亏，水满则溢，否极泰来，荣辱自古周而复始，岂是人力能可保长的。也就是说，贾府的衰败是历史的循环往复，是历史发展的自然规律，是必然的。这种说法倒是与西方哲学家黑格尔的观点不谋而合。黑格尔认为，从本质上来讲，中国是没有历史的。他不断重复着王朝的覆灭更迭，其过程中整个国家没有任何进步。如果说《红楼梦》里面的荣国府代表了当时千万个家庭的缩影，那么从这一个家庭的发展变化，我们不难推测出整个社会、整个国家的发展变化也是类似的。而纵观整个中国古代史，我们确实只看到了一个个王朝的兴衰往复，历史好像确实是在周而复始地重复着。但这一变化还只局限于少数的帝王将相、豪门贵胄，而兴百姓苦，亡百姓苦。唯一不变的是，大多数的普通民众一直过着水深火热的生活。难道这样的历史周期率不会被打破？这一点在《红楼梦》里同样给出了答案。《红楼梦》书中有这样一个情节，林黛玉因为误会了贾宝玉，独自在园中葬花，并随口念诵出了葬花吟。宝玉在山坡上听见是黛玉之声，先不过是点头感叹，次后听到农金葬花人笑痴，他年葬农之是谁？一朝春尽红颜老，花落人亡两不知等句，不觉悲痛，倒在山坡之上，怀里兜的落花洒了一地。既黛玉终归无可寻觅之时，推之于他人，一而二，二而三，反复推求了去，真不知此时此际欲为何等蠢物，杳无所知，逃大灶，出尘网，始可解释这段悲伤。贾宝玉在悲痛之中想到的是美好的事物不能长久，盛极而衰的结局，这也暗合了秦可卿荣辱周而复始的历史观念。而贾宝玉想到的方法便是逃大灶，出尘网，即跳脱出历史兴衰的变化规律，脱离俗世伦理道德的网络。这样的观念当然是作者的一闪而过的想法，带有诗人般的文学的想象，但不能不说也恰好抓住了问题的实质。仔细分析，我们千年的传统文化的实质就是人要归顺于权力关系、社会关系，这极大地束缚了人的自然天性，压抑了人的天然情感。这种传统不尊重、不承认作为人的自由权、财产权等天然的权利，造成了人权的普遍缺失。法国哲学家卢梭在其著作《社会契约论》的开篇就表明，人生而自由，却无往不在枷锁之中。如果说人生而自由，那么制度的枷锁带来的必然只有痛苦。而当权者的权利如果不来源于合理的社会契约，这样的权力关系就必然不会长久。这就解释了古代历史周期变化的规律。